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 M78星云的笑笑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说句实话，贝利亚的实力确实挺强大的。当年他一个人把光之国缴获的鸡犬不宁，以至于观众都把他当做黑暗界的战神来看待。然而让人想不到的是，后来远古竟然让奥特曼借助他的黑暗力量，难道你不怕出问题吗？不过同样是借助他的力量，也并不是每个人都能变得很强。暗耀形态的欧布奥特曼还可以，可是有一个人的战斗力就不行了，甚至可以称为菜鸟。在所有的新生代奥特曼里，喜欢欧布的观众确实不少，至于其他的奥特曼似乎名气并不高。欧布借助赛罗、迪迦、初代这些奥特曼力量的形态实力很一般，但是使用了贝利亚的力量后就变得很强大了。只是刚开始他无法控制这股力量，差一点就陷入了黑暗深渊。当然了，说句实话，暗耀形态的欧布虽然很厉害，但也达不到战神级别的水平，尤其是在奥特曼银河格斗中，他的表现也并不突出。其实赛罗奥特曼也使用过贝利亚的力量，不知道大家是否还记得？当初赛罗也是被迫的，贝利亚趁其不注意钻进了赛罗的身体，黑暗赛罗就这样诞生了。其实这种形态的他实力确实很强，像什么镜子骑士、火焰骑士等人，片刻之间都死在他的手中。只可惜赛罗奥特曼怎么甘心成为别人的武器呢？后来他重新恢复了自己的意识，而且还获得了非常厉害的光辉赛罗形态。另外一个使用过贝利亚力量的奥特曼，也就是贝利亚的儿子捷德。当然了，说句实话，捷德只是贝利亚基因克隆出来的产物，说是贝利亚的儿子都有些勉强了。难道泰迦奥特曼中的贝利亚也是他的儿子不成？不过大家可以发现，捷德奥特曼使用贝利亚的力量后，战斗力确实非常差劲。后来使用奥特之王的力量，反而变得非常强大。说实话，就捷德奥特曼第一种形态来说，跟个菜鸟也没什么区别，只要出场基本上都会吃亏。其实大家可以发现，那些借助别人力量的奥特曼实力都不会太强，远古更不可能让他们成为最强的一个。比如说神秘四奥吧，最强的是诺亚，而合体的雷杰多和赛迦却根本不是他的对手。当然，要是奥特曼不能开挂的话，我们心目中的高手们很多都要变成菜鸟了。小伙伴们觉得呢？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。对以上内容有不同意见的小伙伴，可以在评论区告诉笑笑哦。另外，也别忘记给笑笑一个点赞加关注了。我是笑笑动漫解说，就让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。